今天过来修个5P 的天花机，漏符了，加进符，2天就漏没了啊！找到什么原因呢？这外机壳啊全拆了啊，风机拆完了，看铜管最下边漏了，这地方黑乎乎的，全是冷冻油漏的，全漏完了。然后刚才把这铝片给它抠了以后换它一根管，把管片掐掉，用过9个的管2头连起来，这么进行维修。然后片里边的管就不要了这一根，然后在外面换一根新管，就能完美解决这个问题，就是修下来比较麻烦。哎呀，在平台上离地面5米高呢，维修没办法，那么下边一点油没有，到这个地方就变颜色了，这个地方明显变黑了，漏的冷冻油的，高压漏，制冷的时候冷媒一会儿就被打没了，漏的特别快。拿了个9个的铜管，这个管壁可刚刚厚啊，比那个厚多了，0.7的厚度。把这个管给它短接上，开盖。油里边。现在把坏的铜管割下来。这一段铜管全部割掉。现在把管焊接上，做了个接头。一头焊完了，焊接另一头。焊完基本上就完活，抽真空加氟。这一段管这么连上还保留着，如果直接掐掉可能会影响制冷和制热效果，所以费劲也不给它掐了。现在在这个地方连了一根铜管，直接到主管道分支的地方。连好以后，一会儿打压，看看掉不掉压，不掉压抽真空加氟，这个活就算完工。大家觉得收费多少钱合适呢？报价1000块钱多不多？太费劲了啊！找漏、打压、补漏啊，加氟还需要加5公斤呢，管道特别长，5公斤氟啊，200多了都，哎，没招，忙活1天了啊，1000块我觉得不多呀。